来看高雄拄到这落大雨，佮撞到大楼，雨水是透袂离，造成高雄前顶期港对11半暝开始就淹水，上界深的所在有淹甲半的车轮遐悬，这店家先甲鱼货刷起来，放伫个草箱仔顶面，互生意会当继续做。另外，这大雨也造成南部地区欠货要到5000地，工会中心是希望讲，等天气较好看，请民众赶紧来关货。 11下半暝3、4点，高雄前镇渔港的拖箱驶货车准备要来鱼市做生意，想要到一入来看到是这款模样，规个涂骹拢是这款乌乌的垃圾水，上悬的所在淹甲半个脸仔悬，每只拖箱拢赶紧甲鱼货用草箱啊贴悬，无论是做生意的，也是来看鱼仔的，全部拢爱撩水，互拖箱感觉真无奈。淹水大家就骂。较早感觉拄着安尼？台风有。台风天曾经啊，有淹这么高过吗？没那么高。 海洋局早起接到消息赶来看，研判可能是因为连日大雨，佮拄到大楼，雨水透袂出去。鱼市早市的场所地势较低，才会淹水。随着天气转好，海水靠流，积水也豆豆啊消退。不过咱下晡过来到鱼市看，所发现边仔排水沟竟然也佮靠某大地抽，甲水排入海底。海洋局讲，原则上这是袂当安尼做的，将会进一步了解，要求改善。伊的抽水的部分，阮迄个已经有要求吼，伊较紧来做紧急的处理。原则上，遐泰国水是袂当直接排入去港内底。大雨除了造成渔港淹水，也影响到民众出门关会意愿。因为高雄关会中心爱负责家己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澎湖甲台东的医疗用货，一工都爱2000外地。现在南部地区就出现大欠货状况。目前我们血库短缺了将近5000多袋的血，那我们今天早上的库存只有3天而已。那血尤其是以 O 型跟 AB 型最缺。那我们希望民众呢，这2天如果天气好转的话，赶快回来捐血。高雄气象站表示，拜六、礼拜2天南部天气会较稳定，无论是想要关会做公益的民众，也是想要探高天、摒扫环境的人，拢会当把握机会。记者柯家族邱超阳高雄场报道。